001体育讯，据西班牙科贝电台报道，西班牙足协拒绝了巴萨、赫罗纳和西甲队在美国踢联赛的申请。根据报道，西甲去美国踢比赛的可能性为零。回顾这一事件的整个过程，北京时间8月17日，西甲联赛官方宣布，他们与美国 Revlon Sports 公司达成协议，在未来的15年间，每年都会在北美安排一场西甲比赛。西甲希望通过此举将联赛推向北美，从而扩大自身的影响力。此前，在足球比赛中尚且没有将联赛放在国外踢的潜力，意甲和法甲也只是将不重要的杯赛放在国外进行。今年夏天，巴黎和摩纳哥则在深圳会师法国超级杯。此外，今年西甲一改西班牙超级杯的赛制，一度引来了不少争议。巴萨和塞维利亚的西班牙超级杯的比赛被放在了摩洛哥举行，且赛制变成了一场定胜负。西甲联盟的单一决定很快遭受了反对，西甲20支球队的队长和西班牙球员工会分别召开了会议，对西甲的这一决定表示抗议。球员工会主席阿甘索甚至在新闻发布会上表示，不排除采取罢赛来进行抗议，如果几天后我们仍得不到回复，我们就不得不做出反应，我们会抗争到底。随后，赫罗纳主场同巴萨的第21轮比赛被西甲正式确认为首场在北美的比赛，地点定为 Revlon Sports 公司总部迈阿密。在西甲联赛第二轮比赛中，巴萨客场对阵巴拉多利德，本场比赛主场草皮质量糟糕，巴萨球员纷纷表达不满。皮克表示，想把西甲卖到海外，首先得看看自己的联赛如何吧。主教练巴尔维德则说，我们去美国打比赛之前，先把自己的草皮搞好吧。身为球员工会副主席的布斯克茨则讽刺说，诺伊德甚至没有派人来检查过草皮，还说自己是世界第一联赛。不过作为俱乐部，巴萨和赫罗纳对于西甲的决定还是持支持态度的。作为西甲升班马，赫罗纳表示为了提高球队的影响力，表示愿意和巴萨、西甲联盟进行协商。根据马卡报的报道，西甲联盟愿意为此补偿赫罗纳球迷，西甲联盟将会为1500名赫罗纳的球迷提供机票和门票，提供450人的旅费、门票费和两晚在四星级酒店的住宿费。此外，通过机票价格下降 40%，并提供9月23日巴萨 VS 赫罗纳的门票5000张来作为补偿。最终在西班牙当地时间9月11日，西甲官方发表声明，称巴塞罗那、赫罗纳和西甲主席联合向西班牙足协提出申请，希望能够前往美国进行西甲第21轮赫罗纳同巴萨的比赛。不过随后国际足联主席和西班牙首相、西足协主席三方进行了会晤，三方对在北美进行西甲比赛表示了反对，因凡蒂诺表示在国外进行联赛并不符合足球传统，并且国际足联并没有受到西甲的申请，去往美国比赛必须要得到西甲联赛和大联盟、西足协和美国足协、国际足联的一致同意，且这一计划对国际足球的影响太大。此外，国际足联还担心这会让商业利益凌驾于足球之上，西班牙政府则担心加泰独立势力借机发挥，并担心此举会有损球迷利益。根据科贝电台报道，西班牙足协主席卢比亚莱斯已经通知了西甲联盟，对西甲前往美国比赛表示了否定。目前来看，西甲联赛北美站的比赛依然受到了不少的阻力。